听说我要结婚了，独自把我拉扯大的外婆，不顾病重，就为了来参加我的婚礼。我拿着外婆的诊断书，在方家门前跪了整整2天，只为了能求男友陪我演一场结婚的戏。可轮到男友出场的时候，他却失踪了。外婆在我的婚礼被气得犯病去世了，我的婚礼转眼变成了葬礼。直到我料理完外婆的后事，才在朋友圈看见男友的白月光在朋友圈了他们的亲密合照，我顿时心凉了，决定跟男友分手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时间已经凌晨了，我独自开车去往那个没有温度的家。我脱掉为外婆办葬礼时穿的简陋黑裙子，进浴室洗了个澡。距离我向方程发出分手的信息已经过去了12个小时，他把我一个人丢下也不止一次了。只是我没想到他会为了他的白月光，他连婚礼都不现身。之前我们每一次约会也会刻意或者在不经意间被那女人打扰，有时候说自己过敏，有时候说熬夜头痛，有时候说感冒，他总能找出一堆小毛病，让方程去陪他。方程十分珍惜他一样，不舍得他受一点苦。在最开始的时候，我还会和方程吵架，但每一次他的天平都会向那女人倾斜。最终一次次争吵中，我也逐渐明白了我的角色定位，和他多年的深情也化作了麻木与怨恨。我蜷缩在地板上，靠着沙发，不知不觉睡着了。醒来的时候，看见方程坐在沙发上，正在对着镜子刮胡子，把我拖在沙发上的裙子也丢到了地上。见我醒来，便满是不解地问：怎么不去卧室睡，故意装可怜给谁看呢？我一进门，差点没给我吓死。见我没出声，继续不屑地说：不就是场婚礼，之后再办就行了呀，你至于这样吗？租的衣服也劣质，害我都过敏了。下次演戏也要请个好点的婚庆公司，我的婚礼可不能差。这时陈雪提着一个保温桶，自顾自用钥匙打开门走了进来，模样比我都像这个家的主人，把我衬托得格外狼狈。陈雪见我和方程之间剑拔弩张的氛围，便无辜地说道：梅梅姐，不好意思，昨天下午我做饭划破了手，方程怕我破伤风，就送我去医院了。你看，我这不就带着早餐来赔罪了吗？他说着举起了手里的保温桶。我做了海鲜粥，你们快来吃点吧。他笑着想来拉我，我侧身躲开了。我海鲜过敏，无福消受。我说着准备往房间里走，没想到方程瞬间不高兴了。他把刮胡刀往桌上一拍，吼道：你又在阴阳怪气些什么？小雪为了熬粥，处理海鲜的时候都弄破了手，不领情就算了，你阴阳些什么？我转头了看陈雪的手，在四指上贴了个创口贴，想必昨天晚一点去医院，伤口都愈合了吧。察觉到我的目光，陈雪连忙把手指缩了回去。我冷笑了一声，转头对方程说：我们分手吧，外婆走了，这场婚礼也不需要再演下去了。说完，不管他们有什么反应，我径直走进卧室，拎起早整理好的行李箱。出来的时候，看见方程和陈雪两人已经悠闲地开始吃早餐了。他看了我一眼，鼻子里哼了一声。我拉着行李箱走到门边，突然想起我在冰箱里还放了一些外婆给熬的辣椒酱，于是转身返回。方程看着我转身，又扬起了下巴，嘲讽地说：这么快就后悔了？你早点认错还来得及，别给脸不要脸。这些年我是不是对你太宽容了？我没理他，径直走向了冰箱。他铁青着脸看我打开冰箱，从冷藏室拿出了一个罐子，
里面是外婆给我带来的辣椒酱。我父母走得早，外婆一手把我拉扯大。外婆以前是不太会做饭的，在我不懂事的时候说过她做饭难吃。后来她找了村里的厨师，学了很久。这一罐辣椒酱还是她上次来看我的时候给我带来的，包裹着酱罐子的塑料袋里还塞着几张纸币，那应该是外婆省吃俭用特意留给我的。我抱着罐子，把纸币塞进了裤兜，眼眶顿时就红了。正准备拿着酱罐子离开，却被陈雪伸出的脚绊倒在地。一瞬间，我头撞在了橱柜一角，大理石的台面把我磕得眼前一黑，几乎要晕过去。耳边又响起了方程的嘲讽：“一瓶破酱，也就只有你把它当宝。”我早该把这瓶东西扔了，弄得我冰箱里一股味道，难闻死了。我面前支撑起身体，眼前却突然滴下几滴鲜红的液体，在白色的大理石台面上显得格外刺眼。我摸了摸额头，果不其然，摸到了一手鲜血。不等我站起来，方程就开始了絮叨：“想留下何必用这种借口？你离了我连路都不会走了吗？那个婚礼本来就是假的，你不至于闹成这样啊！再说了，昨天我是送小雪去医院，要是真破伤风，会死人的，你懂不懂？”他从始至终都认为那场婚礼是假的，也从始至终觉得我是因为婚礼的事情而生气，好像我和他在一起这么多年，看重的都不是他本人一样。他就像一块捂不热的石头，我和他在一起的8年，好像从来就没有让他动心过。每一次我盼星星盼月亮等着他，等到的都是他和陈雪参加各种活动的消息。他的世界里好像从来都没给我留过一席之地。我给他的关心也好，问候也好，多数时间都是石沉大海的，他从不回复我。每次他出差，我都只能在他们2人的朋友圈了解他的近况，但每次都是毫不避讳地和陈雪在一起合照。他们同吃同行就算了，我都能忍。可事实上，每次外出都是同睡同住。我不点破，不代表我都不知道。如今，我觉得我没必要再继续忍气吞声了。我压抑了许久的怒火，或许可以借此机会爆发出来。在你眼里，他的命是命，我外婆的命就不是命，对吗？我冰冷地朝他质问道。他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。我等了半晌，没等到他再开口，就准备拉着行李箱继续往外走。在我走到门边时，方程又怒了，他忍不住吼道：“你今天非要跟我闹吗？我明天带着陈雪去医院给你外婆道歉，行不行？你们要不相信，我可以让她带上她的治疗账单，去给你外婆磕几个头，这样你能满意吗？”我听到他这么说，我拳头立刻握紧了。方程看我有爆发的预兆，立刻换了个表情，想来牵住我的手安抚我。但这会儿陈雪突然出声，开始搅浑水：“外婆万一根本还没到呢？梅梅姐是不是单纯因为你缺席婚礼而生气？那我向梅梅姐道歉吧。”她意思是我在利用我外婆的生命要挟方程跟我结婚。这一瞬间，我忍无可忍，抄起桌上的碗朝她砸去，碗砸在了陈雪的肩上，她却大叫一声，捂着心口蹲了下去。方程见我对陈雪动手，也暴怒了，他不管不顾走到我面前，抬手给了我一耳光。我被他打偏了头，他看着手上沾的血，满脸厌恶地甩了甩：“我们2人的事，我们2人自己解决，你别把他牵扯进来。”到了这种时候，他依然只会护着陈雪，那我算什么？算他们推的一环吗？我被他的无情定在原地，只觉得我这8年的付出荒谬的可笑。陈雪捂着心口咳了几声，刻意的我都快要忍不住笑场了。
但方成十分心疼地过去扶住他，刚刚还满脸怒气的脸上瞬间换上了疼惜。怎么样，打到哪儿了？方成问道。胸口有点疼。陈雪看着我，表现得小心翼翼。她越是这样，越能勾起方成对我的怒火。陈雪继续说：“没事的，阿成，我可以跟梅梅姐解释。我之前本来想着要一起去接外婆，她年纪大，人生地不熟的，我怕她出事，所以才查了一下机票。但是我没查到航班信息，又害怕阿成被骗。你也知道方家是什么家庭，家大业大，我也是怕有人想和他结婚是图他家的家产啊。我抹了一把头上还在继续流的血，真的要被他气笑了。我转头问方成：你觉得我在骗你？他有些心虚地移开目光。我继续追问：所以你也觉得我是图你的家产？我外婆从前几年开始身体状况急速下滑，去年我多次往返在老家和 A 市，就是为了陪外婆做检查。这些事我不是没跟方成说过，但我还是高估他了。我以为他会相信我，所以我没有给他看过外婆的病历。我觉得我一个人担心已经够了，没必要再让其他人一起承受我的负面情绪。结果我压抑自己的情感，在方成那里却变成了我在骗他，图他家产。对，我外婆确实没有坐飞机，老人家为了省钱，觉得飞机太贵，我3番5次劝说，他才愿意让我给他买高铁票。我解释了2句，觉得没必要跟他们废话，于是摆摆手，算了，再怎么解释你们也不会听的，就这样吧。外婆省吃俭用是为了给我省下嫁妆，即便身体已经很差了，还是宁愿选择忍受病痛坐高铁过来，只为了见证我跪着求来的幸福。但方成还是失约了，他甚至不愿意陪我演一场戏。我这会儿只剩下心灰意冷，8年的感情拿去喂狗，狗也会朝我摇摇尾巴，而方成他只会朝我狂吠。我们似乎从认识那天起就已经注定了结局。他是天之骄子，而我只是一个被外婆带大的孤儿。我一直以来都像是在自欺欺人，妄图能从他那里得到一丁点的爱，总觉得不管多长时间，我肯定能感化他。直到陈雪的出现，我才发现原来他也有不用卑微祈求就能流露出爱意的一面。他会给陈雪买热腾腾的早餐，会关心陈雪有没有睡好，也会在出差的时候在行李箱里记得帮她多带一件厚衣服，甚至他能记得陈雪所有的喜好，并带着她出席各个工作场所，把她推荐给业内著名的大佬。我在陈雪面前卑微如尘，我的所有尊严都可以放在他的脚底碾压。现在我终于醒悟了，方成的深情恐怕是我这辈子都无法获得的东西。我应该捡起我的尊严，选择放手，不要再继续卑微地祈求他。我冷冷地看着他们，陈雪还在继续演，她捂着心口，做出一副可怜样，立刻接收到了方成的关心。你是不是还在很疼？我待会儿送你上医院。我笑了一声，我刚刚打到的不是那个地方吧？碗边明明在你肩上，你是想碰瓷吗？方成听到我这么说话，立刻用警告的眼神看向了我。你最好不要蹬鼻子上脸，你先砸到了人，本来就该道歉，居然还说他碰瓷。那要不让他脱掉衣服看看，到底是砸在什么地方？我说道。梅梅姐，我不过就说错了一句话，你没必要这么羞辱我。陈雪抓着领口看向我，模样实在让我感到恶心。方成则怒火中烧，速度极快地冲过来，一掌打在我怀里抱着的酱罐子上。我一时没反应来，罐子瞬间砸到了地上。陶瓷根本经不住这样的撞击，
一瞬间，罐子四分五裂，里面半罐辣椒酱流在了地上。我甚至没来得愤怒，被方程猛地一脚踹倒在地，他踩在了我的头上。辣椒酱在接触到伤口的时候，疼得我剧烈挣扎。他蹲下身，一把抓住我的头发，让我直视他。不是爱吃这破玩意儿吗？吃够了就起来跟陈雪道歉，否则就给我滚！他愤怒的样子像一只可怕的野兽，额头的青筋都鼓了起来。一旁的陈雪过来拉他：“阿成，别打了，梅梅姐肯定不是故意的。”他语气委屈极了。方程看了他一眼，语气冰冷地对我说：“你听没听到我说话？我让你跟陈雪道歉。”我面无表情看着他，这会儿额头上的伤口再次裂开，血液又流了满脸。一旁的陈雪也不是真想劝他别打了，每一句话都像是在煽风点火。你们别为我吵起来，我会很愧疚的。滚！我怒吼了一声，额头上的血流得更加汹涌。我现在的模样一定就很可怕。方程抓着我头发的手一松，我顿时挥开他，没想到他重心不稳，被我挥得往旁边歪曲，正好撞在了陈雪身上。两人往后一倒，陈雪的后脑勺也装在了旁边的柜子上。他大叫一声，方程立刻慌乱地爬起来检查，看见没有流血，才松了一口气。随后转头向我怒吼：“江梅，你不要太过分！就因为你的婚礼，陈雪等了好几个月的演唱会也没去看，原计划出差也请假了，没想到你这么不知好歹。她做了这么多努力，你难道一点都没看见吗？你不要让为你付出的人后悔。”我撑着地板坐了起来，眼里闪过一丝嘲讽。后悔？那他最大的后悔应该是没能成为你的新娘。血顺着我嘴边往下滴，衬衫上除了油污，全都是血。我昨天就应该去婚礼现场，告诉你外婆真相。你这个不孝孙是怎么骗她的？方程眼神阴鸷，目光像刀一样，一刀一刀地剜我的心脏。我大笑起来，他见我反应不对，慌乱了几秒，随后恢复镇定，继续说：“你最好对我和陈雪放尊重点，别忘了这场婚礼你是跪着向我求来的。你也不想你外婆失望吧？不想的话，最好给我乖一点，把我惹生气，没你好日子过。”我往地上吐了一口血沫：“那就不结了，你跟陈雪好好过吧。”他眼里闪过一丝惊讶，和陈雪对视了一眼，问道：“不结了？你不会是怕了吧？”时至今日，我还有什么好怕的？我反倒感觉奇怪，你是不是害怕你外婆根本没病，怕被当众揭穿？我已经给你外婆约了专家，只要一看便知。你敢不敢？我摇了摇头，苦笑了2声。我当然不敢。他顿时露出一副我就知道的表情，随后我盯着他的眼睛说道：“因为我外婆已经死了。”他愣了2秒，一巴掌又扇了过来，说：“你不孝，你还真得意上了。你外婆怎么会教出你这么个货色？连老人家的生死都能拿来开玩笑，你是不是没有心？对陈雪这么冷血，对你外婆还是这么冷血？我真是看错你了。”我被他的每一句话激怒，抱起掐住了他的脖子：“你闭嘴！你没资格提起我外婆。”陈雪见状，吓得立刻来掰我的手：“江梅，梅梅姐，有话好好说。”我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松开了手。倒不是因为听进了他的话，而是一瞬间我反应过来，方程不配脏了我的手。要是我因为这种贱人去坐牢，外婆肯定会不得安息。我看着他，心中对他8年来的温情消失得干干净净。我甚至想给8年前的自己一耳光，怎么会看上这种人？方程咳了2声，似乎终于有些惧怕我了。他往陈雪背后缩了缩，随后掏出手机拨了个电话。
声音略显嘶哑地说：“昨天晚上我给江梅外婆愉悦的专家会诊取消，立刻取消。”电话那边一愣，反问道：“方先生，病人不是昨天已经去世了吗？”听见方成沉默下来，那边小心翼翼地追问道：“您这边是还不知道吗？昨天已经火化了，你们在放什么屁？”方成激动地大喊：“是不是收了江梅的贿赂？我告诉你，你敢跟他一起来糊弄我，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！”说完，他挂了电话。陈雪见状，赶紧柔声安慰方成：“阿成，先别着急，我今天去医院去确认一下吧。”方成越过他的肩，阴冷地看向我。陈雪像母鸡护在一样，把他护在身后。两人的亲密姿势看得我生理不适，我感到一阵反胃，赶紧移开目光。我扶着柜子从地上站了起来，看着地上一片混乱的辣椒酱，心里只剩下无限的后悔。我觉得很对不起我外婆，她生前的愿望就是能看到我成家立业，过上幸福美满的生活。可我识人不会，竟然找了一个这样的男朋友。他不仅毁了我们的婚礼，现在还毁了外婆留给我最后的念想。此时待在这里，多一秒对我来说都是煎熬。我踉跄着拉住行李箱，准备离开。方成的声音又从我身后响了起来：“这么着急想走，你是不是心虚了？”我转过头，淡淡地看着他，指了指头上半凝固的血迹，问：“不走，等着你再打我一顿吗？我在你眼里是不是贱得慌？你……”他一时语塞，但显然不想轻易放我离开。那你想怎么样？我给你补办婚礼行吗？只要我确定你外婆是真的生病，我们立刻补办。闭嘴吧！他话音没落，我就着急打断了他。我实在不想从他口里听见我外婆，我嫌晦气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外婆生没生病要你来确认？我一句话又刺中了他的内心。他扬起手，试图再次冲过来给我一耳光，但却被陈雪拉了一把。他朝方成摇了摇头，使了个眼色，我看在眼里，懒得戳破。接着听见方成说道：“今天我就先不跟你计较了，等你冷静下来我们再说，省得你……”我不等他说完话，转身就走。结果陈雪追了上来，她拉着我说：“梅梅姐，你别跟阿成置气，他也是为了你好，你要还是生气，我跟你道歉。”我甩开了他的手，瞥了他一眼：“收起你这副绿茶样，我可不吃你这套。”陈雪靠近了些，低声说：“阿成吃这套就够了。”说完，他又挂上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，转头对方成说：“怎么办呢？梅梅姐还是不肯原谅我。”方成还在狠狠瞪着我，我冷哼一声，拖着行李箱打开了门。他在我离开的时候，在后面大喊：“你给我记住了，你别后悔。”我最大的后悔是跟你在一起。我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我离开之后，先在手机上短租了一间小公寓，房东急租，很好说话。我在外面吃了午饭，下午就提着行李住了进去，告别了那个让我心碎的地方。我倍感放松，就在小公寓里先睡了一觉。醒来的时候，天色已晚。我打开手机，刷到了一条新闻，刷到了一个狗仔偷拍到方成和陈雪的照片，两人姿势十分亲密，搂搂抱抱地走进了方家老宅。我和方成相处8年，方家老宅都是我无法涉足的地方，但陈雪却能和他以这样亲密的姿势一起进入。我一瞬间心灰意冷，我所有渴望的东西，陈雪都能轻而易举地获得，而且方家老宅一向守卫森严，如果不是方成默许，狗仔根本不可能有机会拍到这样的照片。我并不知道他默许这种行为背后的目的，因为如今我们已经分道扬镳了，从此他和我再无关系。
我关上手机，长叹一口气，却感到了格外轻松。我和他终于结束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便开始收拾这间小屋。虽然它的面积比不上之前方城的房子，但是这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房东一看就知道是个热爱生活的人，家里被布置得十分温馨。我只需简单打扫，就已经很干净了。我缩在沙发上休息，再拿起手机看今日的新闻，发现那则关于方城和陈雪的报道竟然没有溅起水花。在搜索的时候，这条消息已经被删除了。删除的理由是不实消息。我嘲讽地嗤笑一声，狗仔都实实在在拍到照片了，竟然还说不实消息。这种封锁消息的手段的速度，我能想到的只有一个人，方城的父亲。这人因为家大业大，觉得方城就应该配世界上最好的东西，所以他看不起所有接近方城的人，不管是普通朋友还是女朋友。我们唯一见过一次，方府全程对我冷脸相待。我们坐在一起聊了不到15分钟，方府就不耐烦地离开了。走的时候，厉声跟我说：“我永远不会同意你和我儿子在一起的。”我当时觉得十分难过。方城见状就跟我说，他学生时期的朋友最终都因为方父的冷嘲热讽，最终远离了他。当时我觉得他特别可怜，真心的朋友都没几个。于是我抱住他，承诺我不会离开他。但现在我们还是分开了，原因却不是因为方父。我现在甚至在想，方城或许从来没有喜欢过我，只是为了反抗父亲所做出来的叛逆举动吧。但现在为什么陈雪能去方家老宅？难道方父也吃陈雪那套？我自嘲地笑了笑，他们现在怎么样？关我屁事！我刷着手机，竟然又忍不住睡着了。大概是和他相处的8年时间，无时无刻都在劳心劳神。现在离开他，突然放松下来，就总想着休息。再次睁眼，已经夕阳西下了，屋子里被染上了暮色，饥饿感如同潮水一般涌来。我肚子咕噜咕噜叫了2声，于是我拿起钥匙，准备去附近菜市场看看能买到些什么东西。没想到我一打开门，方城竟然站在门外，他拿着手机，好像正想给我打电话。他听见我开门，转过头来，表情竟然带着期待，丝毫没有昨天那样暴怒的狰狞。你来做什么？我一边问他，一边用钥匙反锁上了门。他只是默默地站在我旁边，看着我的动作。我有些不耐烦，又问了一遍，你到底有什么事？没事的话让开，我要去买菜。他沉默了一会儿，用一种我从未听过的讨好语气说道，我们在一起8年，我都还不知道你会下厨呢。我冷笑2声，反问道，你扪心自问我没给你做过吗？他刚想反驳，立刻反应过来，曾经我想给他做饭，好好的菜被端上桌，却被他挑剔食材廉价。我当时还给他找借口，想着他是大少爷，从小吃的用的都是最好的，看不上我做的也很正常。但那天我看到他喝陈雪熬的海鲜粥，我就明白了，他只是在嫌弃我廉价罢了。他踌躇了一阵，见我没耐心跟他耗下去，才终于说道，能进屋聊聊吗？我们还有什么好聊的？你看我像是很贱的样子吗？还要被你再打一顿我才能长记性？我嘲讽地反问他，不是的，我真的想好好沟通，我们心平气和地说好不好？他说着就要上前来拉我，我转身把他推开，你什么时候想好去我外婆墓碑前磕头道歉，什么时候再来找我？说着，我从安全通道直接从楼梯走了。方城并没来追我，等到我提着买好的蔬菜回家的时候，他已经离开了。我勾了勾嘴角，果然，
他这种人没人欣赏的时候是演不下去半点的。从搬离他家那天，我就给原先的公司发去了辞职信。和他分手，仿佛有了和过去断舍离的勇气。我之前那份工作离方程家很紧，当时就是特意为了方便照顾他找的，但这份工作其实待遇并不好。现在和他分手，我果断发去辞职信，人事还试图挽留我，被我拒绝了。随后，我往另外心仪的几家公司投去了简历。由于毕业于名牌大学，还有工作经验，很快邮箱流就收到了这些公司的 offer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简单收拾一下，前往了那些公司。一个早上，我面试了3家，公司对我的印象似乎都很满意。中午的时候，我找到一家咖啡厅坐下休息。刚坐下没一会儿，咖啡厅外开过来一辆令人十分眼熟的车。方程从车上下来，直奔我而来。之前的工作你辞职了？他坐在了我对面。我吃着三明治，懒得理他。你今天在面试对吗？为什么突然换工作？之前那份工作不好吗？我甚至没给他一个眼神，在手机上安排下午的面试。为什么非得工作呢？我养你不就行了？他的语气高高在上。我抬头看向他，只觉得十分反胃。他还在觉得我的生活必须围着他转，所以理所当然地对我的工作指手画脚。换做以前，我肯定觉得他这是在关心我，但现在我只觉得他毫无边界感。见我还是不理他，他便从包里拿出了一个文件夹递给我。我迟迟不接，他又放在桌上推到我面前。这是我家公司的高级经理的入职合同，你只要签下字，明天就能来上班。我喝了一口咖啡，才缓缓问道：你是不是有病？有病就去治。江梅，别给脸不要脸。他脸色又阴沉了下来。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贱？你能召之即来，挥之即去。你上周把我绊倒，我脑袋上的伤都还没好全，所以我来弥补你了呀。他又把文件夹往我面前推了推。是不是觉得年薪太低了？我还能给你加。你要真想弥补，我就应该放过我。我打断了他的自我感动。我站起身准备离开，他却一个箭步冲上来拦住我。为什么不肯接受我的道歉呢？我哪里有欠你了？说完，他好像又反应过什么。啊，外婆的事的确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再次向你道歉。你想要什么？我真的可以弥补你的。他这话听起来似乎很真诚，但我心里只有愤怒。行啊，你让我外婆活过来，我就原谅你。他对我的所谓弥补，不过是他大小街一时兴起的施舍。我要是今天接受了他的合约，那未来我就真的只能匍匐在他脚边了。做不到就让开。我不耐烦地说道。他看着我，脸色慢慢变得苍白，手臂也放了下来，颤抖着身子，要靠着咖啡厅的桌子才能站稳。我毫无心疼的想法，绕开他出了咖啡店。外面阴沉沉的，似乎要下雨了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们出狱就是在一个雨天。他没有打伞，可怜兮兮地蹲在路边，昏黄的路灯把他照得十分单薄。我当时刚实习结束，准备回学校，看见他那样蹲着，忍不住过去把伞举到了他头顶。他那晚跟我絮絮叨叨说了很多，说是父亲从小对他的过分严厉让他感到窒息，包括这晚也是跟父亲大吵一架之后偷偷跑了出来。他说他从小没有妈妈，我说我从小被外婆带大。我以为我们能对彼此的经历感同身受，但我还是想得太浅了。他即便是没有母亲，也是名门大小街，而我即使是父母双全，也只是个平民百姓。后来方父知道了我的存在，见面不到15分钟，他愤然离席，并把方程扫地出门。
我以为他是因为爱我才向他父亲做出的反抗，其实不然，他只是为了自己的自由而斗争。我不过是他向他父亲发出挑战的垫脚石罢了。我们的美好生活只持续到了毕业。毕业之后，我进入了离他家很近的那家公司，只为了好好照顾他。但后来，他用行动告诉我，美梦该醒了。我下午的面试一直持续到了6点，但最后那几场面试莫名不是很顺利。直到结束，我拿起手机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穿着廉价礼服，苦苦等待方程到来的那场婚礼被上传到了网上，铺天盖地的谩骂声几乎要挤爆我的电话。他们骂我利用外婆的遗愿道德绑架方家大少爷，说我是在攀高枝，是心机婊。我看了几条，觉得心烦，便关了机。没想到我还没到家，就在公寓楼下遇到了另一辆豪车嘛。车上的人一见到我，就打开车门拦住了我的去路。从上面下来的是方父，劈头盖脸就开始骂：“你挺有本事啊，用亲外婆的死来威胁方程结婚，你这种人果然没底线。我告诉你，你永远也不可能踏进我方家的门半步。”他和方程一样高高在上，对其他人总喜欢用你们这种人来区分3、6、9等。我嗤笑了一声：“你以为我稀罕？你以为你方家的门是南天门吗？人人都想去。不过你也别急，我早就看你们不顺眼了，尤其是你儿子，我能忍他8年，算我心善，给我外婆积阴德。但是我现在还有必要忍你吗？法治社会，你有本事就弄死我！”我破罐子破摔地对他说道。正好这时，那辆熟悉的保时捷开了过来，方程从车上下来，看到方父惊讶了一瞬，喊了一声：“爸！7月半不都已经过了吗？怎么你们这么阴魂不散？”我讽刺地说。方程仿佛听不见一样骂道：“你想挽回我也不至于用这种低劣的手段吧？说你蠢，你是真蠢。你脑子光滑的苍蝇在上面能打滑，你什么意思？”方父忍不住站出来维护儿子。我冷冷扫了他们一眼，大发慈悲解释道：“我外婆那天去世，你们竟然觉得我有闲心拍婚礼，还放网上，是想让我外婆找你们索命吗？林先生，你要想知道是谁干的，恐怕得问问你的好儿子，你少指桑骂槐。”方程刚开口反驳，他那边就有电话打了进来，陈雪2字清晰地映入眼帘。开免提。方父下了命令。方程咬了咬后槽牙，最终还是点了接听。电话那头传来陈雪的声音：“阿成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刚刚不小心划破了手，你能来送我去医院吗？我流了好多血，好疼。”方父听得眉毛都拧在了一起。我见状笑了一声，原来方程把陈雪带回老宅也没有经过他父亲的同意。我还以为陈雪真的就这么简单的搞定方父，登堂入室了，看来也不过如此。你们还有事吗？没事，我走了。我说道。方程拦住我，还想说什么，被我拍开了他的手。你还不快去照顾你娇弱的白月光？拦着我做什么？他看着方父阴沉下来的脸色，最终放过了我。他看着我走远，眼里满是说不清的情绪。他自己也被方父拖上了车。过了3天，我准备去给我外婆扫墓，刚在楼下买了束花，转头又看见了方程。他此时狼狈极了，瘦了一大圈，眼眶还红肿着。见到我就赶紧迎了上来。江梅，对不起。我不想理他，决定转身离开。他却死死抓住我的袖子，眼泪掉了下来。我错了，我真的太蠢了，竟然一直没发现陈雪是那样的人。我爸爸已经调查清楚了，是陈雪把结婚那天的视频发上网的，也是他买水军引导舆论，我都知道了。
我也知道是他和医院的医生串通，让我误以为你外婆生病是骗我的。对不起，我都知道了。她哭得十分崩溃，但我提不起安慰她的兴趣。你是要去墓园看外婆吗？我可以跟你一起去吗？她哽咽着说。不用了，我拒绝了她。已经晚了。她跪倒在地，绝望地将头埋入双膝之间，反复呜咽着向我道歉。我深深叹了口气。自打我外婆离世那一刻起，我对她的感情就如烟云般消散了。也许这份情感早在几年前就已开始褪色，那些年的所谓情深，不过是我对过去的一种执拗。此时，她在我面前第一次展现出了孩子般的无助与委屈，泪水顺着脸颊滑落，几乎让她难以喘息。但是这一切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我无视了她的痛苦和绝望，把她紧紧抓着我袖口的手掰开，转身离开了。她在原地哭了多久，我不知道，我也不想知道。我只希望今天是我最后一次看见她。墓园里很安静，我找到了外婆所在的位置，她在墓碑上笑得很慈祥。我把鲜花放在墓碑面前，跪了下来，给外婆磕了几个头。对不起，外婆，那场婚礼是我求来让你开心的，可是我好像搞砸了。我一边说着，一边眼泪就落下来了。我和方程分手了，我们在一起8年，原本我真的以为我们可以结婚的，但是我现在才意识到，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外婆，让我为自己活一次吧，即便没有方程，我也会幸福快乐的。我最终被我最期待的那家公司录取了，在工作一段时间后，拿下了几个大单，顺利转正。我的一切在离开方程之后变得越来越好，只是听说方程得了很严重的抑郁症，被方父关进了精神病院。陈雪在业内也被封杀了，从此淡出了我的世界。租给我公寓的房东回来了，我和他意外地相处得不错。他是个十分善良的男孩，之前着急出租，是因为跟着医院组织的义医活动下乡去了。我在他身上感受到了方程那儿从未给过我的尊重。我们会互相鼓励彼此的工作，理解对方的兴趣爱好。就这样，我们在3年后结婚了。领证那天，我带着他去了墓园，向外婆郑重地介绍，这位是我的丈夫童辉。他笑着握紧我的手，有些害羞地喊了声外婆。墓前洁白的花束在风中轻轻摇摆，我和周满对视了一眼，走向了我们的未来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